Hello，大家好。今天我来到了医院，因为这次我咳嗽了很久都没好，现在就坐在这儿。来抽血了。OK， 我们刚才验完血，然后呢，等了差不多20多分钟，然后我们那个报告出来了，来看一下吧。结果阳的，就是支原体阳性。然后那个医生说，支原体阳性的话呢，就要去拍片。那我们现在去拍片吧。但是我感觉我只有咳嗽比较难受，其他地方都非常正常。嘿，我也不知道我在激动什么。看我帅气的步伐。注意看，这个女人叫小美。此时她又是一如既往的臭美中，360度的旋转欣赏，然后她就听到了医生的呼唤。现在我们来到的是 CT 室，我等一下要做的是 CT， 我还以为是那种简单的拍片 ，CT 我还是第一次做。不敢动一点，检查要开始了。OK， 现在我们已经出医院了。刚才我做完了 CT， 他说是下午4点多左右才可以出报告，所以我们就先回家。哇，现在太阳还是很大，回家喽。到家了，今天又是回南天，地板都是湿的。回去给你们看我昨天做的一个非常满意的一个手账。好的，直接就是一个翻看给大家看我最近做的几页。我最近主要就是新做了2篇，然后补充了一下前面的一些空白的页，因为前面做的真的很丑，我喜欢做丑了，然后就放在那边，然后赶紧翻下一页做，然后我还有的时候会2张粘起来，因为中间这2页做的很丑，就喜欢2张粘起来。这是一个补充的，就是本来这一页是空白的，能看得出这个是旧的，这个新的。是的，这个是我的一个 face style， 好好笑，感觉就是乱画的感觉，就是看上去又乱，但是又有点好看。不乱。这是之前的这一页，我比较满意。昨天晚上做的，我昨天晚上他们在忙的时候，我拿妈妈手机，然后在那边搞那个拍立得的相框，然后打印出来，打了好久，它一直卡纸。最后做出来的成品我还是非常满意的，还是一样用了那个素材纸给它贴了个背景，然后弄这个照片，这也是之前做的。我在想要怎么把它改造，但是还没想出来。再翻一下，这些都是之前的。最近做的就是这个，我真的很满意，我比较喜欢现在的风格，就是感觉很好看，然后也比较整齐。然后新的一页我就没做，这2张假的拍立得还没有找到什么地方贴。这打出来还挺好看的，就是这个相纸挺薄的，有一点拍立得的感觉呀。我还是比较满意的，目前已经做了这么多了，我希望我能坚持下把它全做完，到时候翻的话就很有意义了，每一页都很好看。 OK 呀，我要把它做爆本。拜拜。